大家好，我是小玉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家里很多东西都会用到电池，像一些遥控器、玩具里面都需要用到电池。每当电池用到没电的时候，有些朋友就会直接把电池给扔了。其实这样还是比较浪费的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即使电池没电了，我们也不要着急把它扔掉，只需要几秒钟的时间，电池就可以再次恢复电力，继续利用起来。方法简单又实用，一起来看看吧。电池的大小型号也有好几种，但是每个电池都会用到没电的时候，它里面还会剩一些剩余的电量。比方说遥控器里面的电池没电了，我们就可以稍微的动一下这个电池，然后再把它放到遥控器里面使用，这样就可以把里面的电量用完。而且电视遥控器用电量是比较小的，所以平时用过的电量再放到遥控器里面，就可以被再次利用起来。像平时一些电池没有电了，我们可以把电池取出来，这个时候只需一招就能让它恢复电力。将两颗电池以这种十字形状叠加在一起，叠加的时候要注意，因为表面非常光滑，特别容易滑掉。然后再用手轻轻地按压每一面，按压几秒钟，接着将剩下的电池换一个位置，继续按压，同样按压几秒钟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电池返回遥控器，就可以神奇地发现，现在的遥控器就可以开始正常的用了。其实原理非常的简单，废旧的电池我们利用这种按压的方式，就可以把电池里面的一些剩余没有完全耗尽的电量完全释放出来。再由于遥控器的耗电量非常小，所以就可以继续利用。这样一来，遥控器就不用单独买电池了，就一直有用不完的电池，是不是非常棒呢？也非常的省钱。方法二，我们可以拿一把钳子或者是筷子过来，把电池放在筷子的中间来按压一会，这样按压一会之后，没电的电池就会再次恢复电力。虽然按压过后里面剩余的电量不多，但是也是可以再用一段时间的。比如像一些煤气灶里面打火的电池，玩具车里面的电池，这些电池按压了过后，就可以继续使用一段时间。特别是有时候，在我们使用煤气灶的时候，里面的电池没电了，又等着做饭，一时也没时间出去买，我们也可以给它按压一下，把里面散开的电量挤压在一起，这样不管是用来应急还是再次利用，都是非常方便的，不会造成资源的浪费，这样也不会破坏电池的结构。简简单单只需要花上几秒钟的时间，电池瞬间就恢复电力了。方法也是比较实用的。有些朋友在解压电池的时候，喜欢用牙齿来摇，其实这种做法是错误的，不建议用牙齿来摇，因为电池里面有一些元素，会对我们的牙面造成损伤。我们还有一招冷冻法，当你发现电池不能用时，根本就充不进去电，而且还显示没有电的时候，那你就将电池像这样，用多层吸水纸或者是保鲜膜将其密封起来，保证不要有水汽进去就可以了。就像这样，然后放进冰箱-17度冷冻48小时，然后取出，再连同包装一起放在室内回温48小时，就可以继续使用了。这也算是一个懒人方法了。原理就是冷冻激活，可引起电池内部压力波动，改变活性剂晶体结构，从而恢复电池性能。以上这个电池再次恢复电力的方法，大家明白了之后，以后就可以利用起来了。就电池的妙用4，每个人都会用到，就是可以把它当作触控笔来用。很多朋友不喜欢打字，都会购买一支触控笔，这样既可以让我们的手部非常的轻松，而且运用起来也更加的快捷方便。
还可以增加打字的速度。其实我们想要触控笔，根本不用花冤枉钱去买，只需要一节家里面的旧电池就可以了。在用的过程中，你可以发现，用旧电池当作触控笔来用，有时候比买的触控笔还要好用。不管是用来打字、画图、拍照片、发表情，或者是用手写模式写字等等，都非常的快捷方便，而且十分灵活，一点也不比触控笔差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的棒？妙用5，我们家里剪刀用久了以后，就会变钝不锋利，别说剪布料、剪食材，就连剪纸巾都会变得特别费力，自己又不会磨剪子，花钱去找师傅磨都可以买回来新的了。扔了吧，看着哪里都好好的，又舍不得。其实这个时候有一个更好的办法，就是我们用剪刀剪一下废旧的电池，多剪几下，这样剪刀就会变得非常的锋利。打磨的方法很简单，我们把电池卡在剪刀的中间，一边转动电池，一边用力按压一下剪刀，这样打磨个3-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而在打磨的过程中，我们还要左右的移动一下电池的位置，不要一直在一个地方打磨，效果也是非常的实用，大家可以去试一下。剪刀磨好了之后，我们用来剪一下纸巾，来试试看效果怎么样。现在打磨过的剪刀，剪东西的时候就快了很多，也不会钝的剪都剪不动了。如果你家里的剪刀也钝了，剪东西不好剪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打磨一下，方法非常实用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做梦都没有想到，原来这些在我们眼里面看起来已经废旧的电池，作用竟然这么多。想一想之前扔掉的真是太可惜了，不仅造成了巨大的浪费，而且还花费了不少的冤枉钱，想想心就痛。所以看完今天的这个视频之后，大家以后家里面的废旧电池一定不要再随便扔掉，将它好好的利用起来，既能解决问题，又能省钱，一举多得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所有内容，希望能对你有所帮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